Hello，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 DIY 创意与灵感。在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是想和我们的观众朋友带来一个给我们这个魔比游戏当中的娃娃。他有些娃娃宝宝的话呢，小朋友已经给他设定成，比如说有些妈妈呀怀孕了，然后要得到会有一个新的宝宝哦。那么我们呢，现在就是要给这个宝宝去给他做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婴儿床。然后我们所需要的材料的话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大概都是从生活当中呢是所剩余出来的一些材料都能够把它做出来。比如说我们这边的话呢，有非常多的进行一个装饰的一个彩带，还有非常非常软的一个小的布料穗头，是之前呢是在做手工的时候刚好是剩下来了这些小的穗头。我们还可以看一下这边的话，也是给我们的之前做手工当中所剩下来出了一个小的盒子。这个小的盒子的话呢，本来是可以给它做成一些这个收纳的东西去进行一个使用，但是觉得这样的话呢好像也是比较的方便，于是的话呢我觉得这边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做一个类似的，给我们的娃娃去做一个婴儿车或者是婴儿床的感觉，也会非常非常的棒。好，那我们就现在呢差不多就要开始咯。这边也是准备好了一个它的小的棍子的话呢是用来做我们婴儿床的一个这个推车的地方，可以把它用成我们的棍子去把它做过来。还有我们这个超大号的一个珍珠豆豆，这个珍珠拼豆豆的话呢是可以把它拼出来，然后用到我们的熨斗去把它熨平，这样的话呢我们的拼豆豆的话就会变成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画。但是我今天呢是用到它的拼豆豆是来做成它的婴儿车的一个轮子。我们这边还有一个卡纸，一个贺卡纸，在这个贺卡纸里面的话，我们会给它做成它的一个遮阳的这个婴儿床的一个遮阳板。这个小的圆筒的话呢，大概就是我们婴儿床的它的整个的一个构造，会在里面再加入非常柔软的一些软垫子，会让我们的婴儿宝宝在里面睡得非常非常的舒适。当我们这个可爱的小的玩偶有了自己的宝宝之后，就可以在里面呢再给它进行一个添加，让它的宝宝呢非常非常的舒适的睡在里面，也是非常非常的好玩的。好，我现在就来看一下它的小的轮子是在怎么样可以给它在下面做两个轮子呢。这个的话呢就会给它做成它的一个轮轴，大概在这边是做成它的轮轴，可以给它做出来。那大概在这个轮轴上会给它放上就像这样的一个用我们的拼豆豆做成的一个小的轮子，刚好可以给它放在旁边。如果大概是在中间的位置的上呢，我们可以给它直接就是给它取一半就可以了。当然啦，如果是在做手工的其他的小朋友的话呢，没有这样的一个小盒子，可以直接用到我们的一次性纸杯，把它呢剪出它的一个底座，就可以把它直接的给它放上去啦。其实也是非常的方便的，只不过我们这个的纸杯的话呢，相对来说会更加的小一点，也会更加的方便一点。非常非常的完美，都给它做好了，然后给它重新的放上去。大概是给它放在旁边，一个呢是放在旁边，一个是放在中间的位置。然后等会儿的话呢，反正我们还是要给它去进行一个修饰，所以也是没有关系。
然后我们可以用纸胶带把它下面的这个部分给它贴上来，大概在这上面呢，我们可以给它贴两个纸胶带，让它更加的牢固一些。颜色我也是给它选择的是和我们的这个婴儿车非常非常的相似的一个颜色。我们现在可以把多余的纸胶带把它呢都给它贴起来，然后多余的也给它剪掉，或者是给它贴在上面的地方。现在我们可以把它装上轮子，我们现在呢是可以把它的轮子这边呢是再给它贴上它的一个头，这样的话呢会让它的轮子不会掉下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把它的这个棍子上的这个头给它做大一点，就不会掉下来了。现在我们需要的是一个小的罩子，能够把我们这个小的车子呢给它罩下来，这样的话呢就会让它呢有个非常棒的一个这个遮阳的感觉，有一个这样的遮阳棚。遮阳棚的话呢，我们中间也可以给它稍微的剪一下，让它的话呢能够折过来，这就是我们非常贴心的一个小的设计。可以把它放在里面，然后稍微的给它折一下，我们在折的时候呢可以把它先拿出来看一下，然后找一个合适的位置，对，就像这个样子，可以给它进行一个折过来，对，就是这样，非常非常的棒，刚好就和我想的是完全一样的。我们可以这边呢用到我们的纸胶带去把它贴过来，然后呢去把它定一个形，在里面呢是把它的这个形状全部给它贴好来。好啦，还可以把它固定在我们的婴儿车里面，非常非常的可爱。然后它的这个小车的话呢，然后让它是开起来也是非常非常的方便的。我们可以来把我们的主角放在旁边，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非常可爱的小的玩偶。可以在我让我们的玩偶的话呢能够更好的推我们婴儿车，我会在旁边放上两个把手。在两边放上把手的话呢，就能够让我们这个玩偶刚好能够把它抓住它的这个把手，然后从而可以推我们这个小的推车，大概就像这个样子。好了，那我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上呢给它相互的进行一个粘贴就好咯。那我们的小罗米呢现在是推着它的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儿童车在旁边，
我们刚刚呢也是多了一些它的装饰物，现在我们是可以把它的装饰物呢也是给它放在旁边，让它看起来会更加的可爱一些。那我们也可以给它呢稍微的全部的给它装饰一下，或者是给它全部的绕一个圈都是可以的。好啦，那我们的小的婴儿车就差不多做好了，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可爱，不知道你会不会喜欢。那它这个小车的空间呢是给它做两个小朋友的空间呢都是足够的，可以在它的上面这个遮阳棚的地方再给它放上一个我们的小的这个装饰，看起来也是非常的可爱，非常的漂亮。那我们的婴儿车就已经完全的做好啦，不知道你会不会喜欢，如果喜欢的话呢可以给我们的频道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或者是可以直接订阅我们的频道，频道是每天每周都会定期推出新的视频，如果有订阅的话就能够直接收看到每天最新推出的视频啦。我们这边呢还可以再给它做出其他的另外的更多更好看一些的小装饰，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也是可以直接在视频的下方给我们留言，告诉我们你们的愿望，不要忘了给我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我们会在整个频道当中继续给大家带来各种各样的一个手工 DIY 的一个制作，希望你能够喜欢啦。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希望你能够玩得开心，看得愉快，下期不见不散，拜拜，散。